离开乌镇后，我们来到了杭州。我们先来到了在杭州入住的酒店。这间酒店还有一个很大的观景台，可以直接欣赏到西湖美景。办理好入住后，我们打车前往满觉陇。满觉陇因种满桂花而闻名，每到秋天花开时，整个山谷都会弥漫着淡淡的桂花香。第一站，我们来到了石屋洞。接着走到满觉陇路上的集市观光，街道两旁的摊位上售卖的许多都是与桂花相关的物品。在满觉陇还藏着一个造型独特的网红汤屋，因酷似千与千寻里的汤屋，吸引了许多游客慕名前来打卡。我们来到杭州的时间稍微迟了些，大多的桂花都已经落下。沿着满觉陇路一直走，走到了水月洞。在满觉陇的半山腰还藏着一座毛毛寺，毛毛寺是满觉陇很热门的网红 cafe。二楼还藏着一个精致的小阁楼用餐空间，拍照打卡也很出片。室内则有售卖许多猫咪相关的物品。离开毛毛寺后，我们打车回到市区银泰附近的老西子吃个杭帮菜。我们点了一份叫花鸡套餐。吃饱后，经过附近的大韩民国临时政府旧址纪念馆，看到许多人在这街拍。去银泰的路上还顺便逛了个潮流夜市。接着走进了热闹的银泰硬铁西区域，作为杭州最核心的商圈之一，这里汇集了各种大牌和好逛的潮店，人气非常旺。这附近也聚集了非常多的潮流店铺，从大牌旗舰店到各类设计师潮牌潮玩店应有尽有。逛累了也可以直接走到西湖边，看看开阔的湖景，吹着湖风坐下来聊聊天。杭州的第二天，先在酒店吃个早餐。第一站，我们来到了太子湾公园。太子湾公园是当地人非常喜爱的休闲胜地，这里人少景美，环境清幽。走到对面红枫这里，这个机位可以拍到红枫湖水和对面绿意盎然的大草坪。那一侧透过红枫拍摄对岸的遗址，也是这里非常火的机位。离开太子湾公园，过个马路就会来到西湖景区。接着往花岗关鱼的方向走，这里的桂花树也开了许多桂花。原以为这个季节只有红枫和桂花，没想到在秋冬季的花岗关鱼竟也遇上了樱花花开。很特别的鸟看。最喜欢花岗关鱼里这区的景色，坐着餐椅看景很惬意。这也有几棵红枫，在初秋就已经很红了。接着走到旁边的湖滨长廊，这里还能看到对岸的雷峰塔。
人少的西湖，随便走走看看，真是很舒服。接着我们选择来到附近没什么人的玉湖湾走走。我们走到了季红蟹。季红蟹在杭州西湖的西线深处，是一处鲜有人知的江南秘境。继续往乌龟塘方向走走。在雪坊这里有许多当地人正在休闲野餐，这是属于杭州人的惬意生活。接着我们打车来到了天目里。在杭州其他区域的红枫几乎还没变红的时候，这里的红枫已悄然上线，吸引了许多游客来到这里赏枫拍照。天目里也是个热闹的商圈，知名的鸟屋书店也坐落在此。我们走到了附近的这家一家韩食馆吃午餐，我们点了一份套餐，食物分量很大，味道也很不错。吃饱后我们就离开天目里，打车来到西湖的曲苑风荷。先走到了这里很有名的莲玉花园餐厅。这里火遍全网的鱼缸里的森林。接着就往孤山公园的方向走走。月湖这里也有游船项目可游玩。接着我们走到了苏堤，走到这里人就会很多，旅行团通常会在这些区域游览。我们走到了孤山路的最美转角。深秋时这里应该会更加好看。我们没有选择去断桥人挤人，直接在孤山公园乘坐131巴士离开。抵达吴江广场后，就步行来到了河坊街。河坊街曾是皇城根下的繁华之地，如今这里化身为热闹的步行街。牛奶巧克力都有的，可以进来免费试试。我们走进了朱炳仁铜雕艺术博物馆，在这里可以看到许多巧夺天工的铜雕艺术品。
在河坊街还有一间星巴克非遗概念店。在杭州除了逛西湖，也别错过了钱江新城的繁华夜景。在这里可以打卡杭州的各个标志性建筑，还会有灯光秀表演。城市阳台是观赏杭州 CBD 繁华夜景的绝佳观景台。今晚比较特别的是有无人机表演，吸引了许多人来到这里。这里附近也有许多商场可以逛逛。我们在杭州的旅程就在此结束了。下一期我们将前往安徽颐县的宏村，去观赏那座从水墨画里走出来的千年古村落，还有那令人沉醉的皖南秋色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